各位歡迎收睇杏林在線。咳可以話係一種常見嘅都市病。有人雖然平日冇大病痛，但係長期都有咳嗽嘅問題。中醫藥講究陰陽調和、固本培元，有一套理論治療慢性咳嗽。今集請嚟浸大中醫藥學院臨床部高級講師吉鳳霞醫師講解㗎。吉醫師你好。你好。其實乜嘢係慢性咳嗽呢？那麼慢性咳嗽呢，是指的咳嗽持續8周以上，這個以咳嗽為主症或者是唯一的症狀，肺片檢查呢是沒有明顯的異常，就叫做慢性咳嗽。吉醫師知道咧，你哋中醫藥學院咧就分析咗診所130位慢性咳嗽嘅患者㗎，你哋發現咗啲乜嘢呢？我們對慢性咳嗽的患者呢進行分析，主要是他的症型和中醫治療療效的一個分析。我們發現呢，這個氣陰兩虛這個症型是最多見的，有61個患者，然後是這個肺脾氣虛的，是有29個患者，佔第2位。第3個呢是風燥傷肺，是佔第3位的。那麼這3個症型是最多見的。那麼患者呢還發現一個，就是女性這個多，男性呢少，女性佔2%，男性佔1/3。第3個發現呢，就是說41歲中老年患者呢稍高一些。那麼這個是這樣的一個問題觀察到。頭先就聽到咧個症型咧係最多咧就有3個，就分別咧係氣陰兩虛、肺脾氣虛同埋風燥傷肺嘅。其實咧呢個3者大家聽落即係未必知道啲乜嘢啦。嘅醫生可唔可以解釋下，其實呢3個嘅症型嗰個病徵有啲乜嘢唔同？點樣係診斷分辨出嚟嘅呢？這個首先呢，氣陰兩虛的這個患者最常見的呢就是乾咳痰少，這個喉嚨乾燥很癢。這個痰呢是難以咳出來的，咳不出來的。還有呢，就是病人常常有這個疲勞，有這些問題。肺脾氣虛的問題呢，就是咳嗽痰多，是稀白的。那麼這個痰是容易咳出來，但是咳出來還有就咳不清的樣子。那麼疲勞是十分明顯的。然後還有的病人呢有鼻敏感的問題，流鼻水呀、鼻塞呢有這些，還有一些病人有腸胃不舒服，那個胃口不好啊，這個胃脘脹啊，大便那個爛呢，這些問題。那麼風燥傷肺的這個類型呢，也是病人乾咳痰少，但是呢他有這個淤邪未盡的問題，所以他會有一些這個怕風啊，風一吹就喉嚨癢，乾咳不止。然後還有呢，就是這個有的病人會小小的喉嚨痛，這個問題，這風燥傷肺是有這個症狀。咁點解呢3個中醫症型咧嚟講喺慢性咳嗽嘅患者入邊係最常見呢？主要呢，因為我們說慢性咳嗽患者呢，咳嗽已經8個星期以上了，這個屬於中醫的久咳頑固性咳嗽範疇。由於他咳嗽的這個日久，所以他呢，這個會那個損傷肺氣，耗傷肺陰，所以肺的氣陰兩虛型最多見。那麼第2個呢，肺脾氣虛，肺脾氣虛呢，主要是他那個患者常常伴有鼻敏感，有那個鼻塞啊、流涕，或者有這個腸胃的不舒服。第3個呢，風燥傷肺呢，這個類型呢，是一個中醫講是感冒不清、淤邪未盡，它還有風邪沒有清除，是這麼一個特點的。咁從中醫藥嘅角度啦，點樣去治療呢3個症型嘅慢性咳嗽呢？肺氣陰兩虛呢，一定要滋陰補氣、潤肺止咳。我們常用的方子呢，清燥救肺啊，這個沙參麥冬飲啊，就用一些麥冬啊，這個沙參啊，這些，還有枇杷葉這些，這個
因为病人也有氣虛的問題，要用人參啊、甘草啊這些藥材哈。咁我哋講下第二個啊，肺脾氣虛啦，又可以用啲乜嘢嘅中藥去治療呢？肺脾氣虛這個類型呢，主要是這個補脾哈、益肺。那個化痰止咳，我們要常用的就是那個玉屏風啊、六君子湯，那麼要用半夏、紫苑，這個還有用黃芪、白朮、防風這些藥，還有這個橘紅啊這些藥材哈。第三個呢是風燥犯肺，那我們就要祛風潤燥這個。那我們方劑呢，一般用桑杏湯加減，要用蟬衣啊、杏仁、桑葉，哈，這個麥冬、哈、前胡這些藥材。聽咗頭先3種症型咧，都有三類唔同嘅藥材啦。點樣去煮？點樣去煎個藥出嚟呢？就是要先那個浸泡15到30分鐘，然後呢用這個中火，給它那個煮呢，那個40分鐘左右就可以啦。咁最後咧，即係知道咧，其實一般人咧聽到咳啊，都可能即刻睇就會睇西醫先啦。但係其實知道中醫藥對於治療呢啲慢性咳嗽咧係好有優勝之處嘅。其實優勝之處喺邊度咧，醫師？中醫治療慢性咳嗽確實是優勝是顯著的哈，那麼這個療效也是好的。那我們就慢性咳嗽為例呢，主要有這麼幾個特點哈。第一個呢，中醫是屬於個體化的，是屬於這個精總的一個醫學。首先，我們中醫非常重視患病的這個個體的情況哈。那麼個體的根據病人的寒熱虛實哈，我們要分別是氣虛、陰虛。好，分別呢給他用藥，所以這個處方用藥是一個多靶點、多途徑來發揮效應的，這個是中醫的一個優勝之處。那麼第二個呢是滋陰生津潤肺，這是中醫特有的一個療法哈，這個方法是非常好的。那麼還有一個中醫是非常重視這個痰的這個問題哈，對於這個痰少的，我們就一定要用滋陰生津潤肺，令那個黏痰排出來，這樣就這個病就好了。那麼如果痰多的呢，就用健脾化痰，把這個痰清除了，咳嗽也就好了。那麼第三個呢，中醫這個治慢性咳嗽呢，是能夠這個舒緩它這個全身不舒服的症狀。咳嗽2個月，患者呢經常會有疲勞啊、頭暈啊，這個很多的不舒適，腸胃的不舒適啊。那我們用中藥的同時呢，分別呢可以用一些補氣的藥，用一些這個滋陰的藥，就能夠對這個鼻咽部的乾燥啊、這個疲勞啊，能夠得到舒緩哈。這個是舒緩全身症狀。下面一個呢，就是中醫還有一個作用呢，就是能夠這個預防它的發作。中醫的特長就是對於慢性病的康復和這個預防疾病的發作方面有奇特的功效。但係其實都要視乎翻每個人嘅體質去用藥嘅，亦都中醫可能係會再用翻其他嘅藥去補翻嗰個人嘅體質嘅，係咪啊？對呀。中醫這個我們說常見的3個類型，其實呢要每個我們確實是針對個體化的一個精總的，這是中醫的一個特點。所以一定那個慢性咳嗽不是一個很容易治療的疾病，它呢是原因複雜，那個病情也是複雜的。所以呢，這個如果是不是自己可以在家能搞定的，一定是中醫師來根據每個個體來分辨它的寒熱虛實來處方用藥，才可以有一個很好的療效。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咁多謝晒吉醫師咧為我哋講解嘅，咁下集時間再見，拜拜。